啊，对，真的我对，我要把鼓，谢谢谢谢。你也要小心哦。那个是骑，哦，这尾，那尾什么？长腰，有鬼头刀了。哦，有。然后多少钱？对啊，这也蛮漂亮的。对啊。白带不要，这种黄带没有白带哦。没有，现在不是白带的季节，要赏花。白带。啊，这个，一个人去买。这很漂亮啊。漂亮，而每天吃都吃腻的。啊，也对了，哎，这尾啊，这个你小心手。吃腻了。对。白鳗啊。那时候还有这个。这本来就夏天的啊。哦，漂亮，这个好。哎呀，谢谢。小波，小波。这只应该比较短。我们要鬼头刀干嘛？你不是要鱼蛋？这没有这个才有鱼蛋啊，哦这只母的啊，哦，看起来有鱼蛋。不用了，我没有啊，要怎么吃再说。就是做鱼排啊。好啊，如果要。今年没有买过这个。好，那就选一只。哎呀，没有给拿去那边，拿去那边给人家，那整个拿过来好了。没事，我啊，你要买那一尾啊？对，这是那个正尖。正尖。对，一直想尝试这个。
也不一样哦。对，不一样。好，然后闪闪动。这其实很漂亮。鬼头刀，母的。对啊，对啊，而且活肉。来。赶快。嗯。嘿嘿。还有大八千有没有人要？大八千，大回咱有人来不？来回放。回放。好，还有一只小锅皮。好。真的没？没有计这个一盒多少150。150。哎，一盒150嘛。来买奇异的，这边排队哈，要买奇异的哈，来加款哈，那先改购哈。是它的卵是长的哎。嗯。南瓜。这卵可以吃吗？来，我当然可以吃啊。哦。可是我不知道那个口感是不是。那我要去抓饼。不是软的，哦。凤丸香肠那种口感。好神奇哦。我吃一尾呢，我唔敢来。不过也6块钱算6块。我第一次看这样。
今天比较早。要晚了。你晚吗？你早不是？